今天带来的是我家一直流传下来的一个鼻洗。传了多少代？传了多少代？应该是六代吧，因为是我老爷的爷爷的爷爷吧。那传了六代的话，最起码也要120年到150年。但老东西不一定是好东西。今天就是想请专家过来帮我看一看，祖传六代的宝贝到底是哪个窑口的？不应该是哥窑吧？啊，哥窑，你想想能碰到哥窑吗？鲁哥关帝君，嗯，这哥窑是五大名窑之一啊。对，东西的价值都会不菲的，对吧？那这件东西到底真与假？专家给答案。通过比较它的推胎釉以及器型，八字解读人生，风水改变命运。大家好，居士从业风水26年，很多人通过我的调节都获得了巨大成功。针对八字测算、风水布局、命理分析、事业财运、手相面相、感情婚姻，有独到专研见解。如果你的财运不佳、情感不顺、诸事烦心，原主可添加本居士微信266-821-35，一一帮你调节化解。记住微信266-821-35。这都是真品的一种特征，是吧？但是造型上面呢，它有它的时代性，所以我们宽泛一点，定在14世纪。就是大概的价位，现在的价位是多少？说这话的人忽然磕巴起来了。有没有收藏价值？那你没有的话，你觉得没有的话，你就送给我。有收藏价值，就是说，我们也是想，给他一直传下去。那这个东西的价格应该是100万人民币。还有什么疑问吗？有武警吗？保护一下我。不听故事，只看东西。流传有序可以作为参考之一，但最重要的还是了解藏品历史。